你敢相信吗？回顾歌手第3季以来，曾经笑谈自己为过气歌手的古巨基，尽管最后被赛制给早早淘汰，但如今单独拎出来看，每首都是封神的存在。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，是否还能红着脸？就像那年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。而这首《匆匆那年》就是古巨基被淘汰的原因。虽然古巨基已经做出了极大的改变，但最终还是难逃被淘汰的命运。或许真的是那期的歌王之战质量太高。沦為舊朋友是否有情深沒有心，只像閒人。若有空，難道有空可接吻？注定似過路人陌生。首次登场歌手舞台的古巨基，唱的就是这首《愛與誠》。虽然古巨基在初舞台的排名并不是很理想，但他的那首《愛與誠》卻掀翻了歌手舞台。毕竟在这个能飙高音者得天下的舞台，古巨基出舞台的這首歌顯然是不夠用的。別再做情人，做隻貓，做隻狗，不做情人，做隻寵物至少可愛迷人。和你不瞅不睬，最終只會成為敵人。